哎，张公子，您快往楼下瞧，马车上的这个算得上是极品美人呐，只看长相就让人流连忘返，年纪小小的，滋味肯定不一般，勉强算可。看看这一行人入住哪个客栈，晚一点本公子去会一会。这事情萧山和云婉音自是不知，他们刚进城就被脏东西给盯上了。郡主，有人盯着我们，查查看，若是对家里人有坏想法的人，便直接送他去见阎王殿。就是那不是理，这就忍耐不住要动手了。四个小丫鬟打开上房的房门。都怪我，应该在家中给小小姐带上一个的。小莲，谁家主子出门带浴桶的，还要专门有个空车放才行。别人家我们不管，小小姐是不能再受这个委屈了，我看着都心疼。这是哪里来的主啊，可真是精怪，小店开业以来还从未见过这般的客人。明日出发前我回去买一个新的放在车上。小莲，你们几人过来，若是不放心可多放上个几层，再倒热水进去便会干净很多。我还有很多呢，这里的给阿奶还有我娘送过去一些。是，小小姐。就带着东西往门外跑。小小姐，再惯着她以后就变成泼猴子了。是啊，怕是以后要嫁不出去了，待在小小姐身边变成老姑娘了。罗姐，你很想嫁人吗？现在的小孩子真是很不可爱，让你调笑我，你跟小丫头反了天了，看我不替小小姐收拾你。小小姐，你瞧她年纪大还欺负人，我明明没有说什么呀。没说什么，为什么还害怕躲着呀？小丫头学坏了，茶里茶气的。瞧瞧，小小姐都赞同呢，看来平时听故事都听到心里去了，小小年纪长了800个心眼子。我学习的怎么样？有没有学到精华？太容易被人看透了。白折腾了，没有学到精髓。笑死我们了。